给我。哎，不要弄，哎，哎，不要乱分，不要。左手再拿出来啊。不要了。精神不错嘛，应该复原的不错啊。郑医师，吃了吗？还没。周先生，如果还没排气的话，不能进食哦。饿了吧？我多买一份晚餐，咱们一起吃吧。这又是来把妹的，我真怀疑你身上的医师袍是假的。你省省力气吧，林淑芬才不会理你。那怎么好意思 ？See。既然都多买了，不吃也是浪费啦。我来帮忙。嗯。什么？哎，林淑芬，你做人有一点原则好吗？那我们去外面吃，空气比较好。外面啊？可是我没事，我一个人可以过得好好的。刚好借由这个机会。我可以一个人过这个独处的时光，我也不会因为一个人在这个病房里面，因为伤口痛而喊爹喊娘的，更不会掉到病床下面手脚骨折。两位用餐愉快，慢走不送。哦，那我就放心了，我们出去吃吧。走吧。嗯。我怎么会忘了他是天兵啊？听不懂反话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坤达，订阅东森创作 YouTube。和我一起支持姐妹们追吧！